锵锵三人行，哎，这个春节咱们这个节目时间有所调整啊，就是下周吧，初一到初五，咱们是临时就在这段春节这个时间改成晚上的9:35播出啊，低位地位提高了嘛？一般就是春节，他们别人不做节目了，就把我们搁这个地方。哎，地位提高了，都9:30了。是，儿童也可以看了。是9:30，孩子也该睡了吧？啊，这个很多朋友一直说让咱们三个要承认错误，讲《琅琊榜》。哦，哎，其实我早就录了，但是就是春节播出，大家可以注意这个大年初四，晚上9:35。我会讲讲，咱们已经录了啊，我会讲讲我对这个《琅琊榜》在看完之后我的一个这个表态，而且你们还能听到这个你们想不到的东西。而且我们三个后来全把它看完了。我们好像还讨论了从古至今猴子的 kiss， 对吧？对。哎，全看完了之后你那个忏悔吗？我觉得对啊，但是我看到最后几集我又笑了，之前都挺好的，到最后那几集我又笑了。嗯，还是觉得放在最后几集编的有点。你笑了，我哭了。哎呦，你也太投入了啊！对，这家伙编的有点太仓促了，我觉得。所以这个到时候咱们这个《琅琊榜》还可以一说再说，对吧？但是今天呢，我们想说一个什么事儿啊？反正你们俩穿的也这个应景，我想今天呢，我们悼念一位老人，袁庚。其实也不用过分的什么哀伤，那老人家这个高寿仙逝。99岁，但是我看种种的怀念哈，我估计啊，我不了解，我看种种怀念文字里渗透出来的信息是，可能生命的最后一些年呢，大概就是最后几年，大概也不能说话了，可能也就是记不住什么东西了，可能是不是这么一种状态了？哎呦，但是啊，我才开始了解，你看主持人就是这样，这人死了，我才开始了解，我一了解呢，我觉得这个人呢。他99岁，一个世纪，我就觉得，如果我是他呀，他到90的时候啊，如果他还能记得他的一生啊，他回顾他这一辈子，哎，我老觉得会不会觉得信息量有点太丰富了？就是，咱们这一代年轻人啊，就说啊，改革开放的先锋，蛇口这招商局集团的啊，这个开创者蛇口模式啊等等，这个，实际你再往前看呢？这个人呢太复杂了，他本身你看，要不说终点又回到起点，他本身就是深圳宝安的这个人，出生在这儿，然后从小呢东江纵队真刀真枪的在海陆丰那个地方跟日本鬼子打过仗的，打过仗的之后呢，然后你看到这个抗日战争的时候呢，他这个东江纵队在九龙半岛这一带就在活动，然后呢这个当时就说包括柳亚子啊什么很多人就参与营救，把香港的很多人士啊，香港沦陷之前把香港的很多人士转移出去，对，他干的就是这个，对吧？然后后来呢，你看他当过侦察科长、作战科长、炮兵团团长，后来又到三野，后来这个打完了日本呢，打国民党国共内战，咱叫解放战争吧，嗨，保安就是他解放的，某种程度上就回头又打回来这儿。然后呢，他还曾经跟英国就抗日战争完了之后跟英军谈，就是说啊，说我们当年九龙游击队在九龙半岛这个地方活动，有这个伤病伤亡人员的这个抚恤问题，有遗留问题，我们得在这儿有个办事处，于是就在弥敦道设这个港九当年的这个办事处，而这个办事处呢，就是后来新华社香港分社的前身。你看这个袁庚啊，他的前半生是这样，到后来又做情报，你觉得他甚至让我想起普京，普京你看普京是克格勃出身，但是又搞改革，对吧？这个袁庚呢，他做了大量，当年从抗日战争的时候，比如说给飞虎队就提供了大量美国空军的这个大量情报，而且后来呢做过驻雅加达的我们的这个外交人员，这个包括总理参加这个万隆会议啊什么的，他去搞情报工作，那都有参与，最后又到了这个交通部，然后才开始走上了这么类似于一个就说是经济建设呀，再走上改革。我说这样这个人的一生啊，99年的一生你看起来啊，但我觉得他，我倒跟你正好是相反，我是觉得可能他最放光芒的还是就是那30年，
就改革开放那个三十年、而且我真是也没想到说好像很久没有看到过有一个人的逝世可以牵动从政府到民众啊自发的大家去这个悼念这么样一个这么去隆重的去纪念一个人。而且我看到那个就那个马化腾他们不是也写了文章吗，原来他的这一个举动就是他也不是他举动啊，就是他是改革开放的一个最早的执行者吧，应该这样说。那么导致他们后面这么大一个格局的改变，哎呀，而且他的精神是到今天大家都去纪念，我觉得真是挺不容易。你觉得什么是他的精神？他说的话不是他说那个时间就是金钱，什么效率就是生命。哦，对，这口号他提出来的吧？但我挺惊讶的，我就在想，因为我对他的生平了解的还不够多，我很想知道他的思想是怎么发生变化。这种当年中国人可以这样说“金钱”这两个字的时候，挺不容易的。他是怎么样？跟什么人接触，什么东西导致他可以先出来说？我给你提供一个细节啊，就是他是去香港招商局，他那个大楼在香港，然后他呢是看见香港的这个公司啊，这个每天这个做完了买卖赚完了钱，就要赶着在周末，比如说在周五下班之前，赶快把这个钱存银行。说为什么赶这个周末？你下周一呢？他为了这个利息，就两天的这个银行的利息。所以呢他有所感悟，说这个就时间就是金钱的，时间就是利息、时间就是利息啊，就说所以说他吸收时间就是金钱，效率就是生命。邓小平说好，这就上了深圳的大楼了。那几个当初在改革开放初期在广东就走在中国的这个改革开放最前沿的那些官员啊，都有本钱，都有革命的本钱。你仔细看哈，都是打过仗，就是说扛过枪、打过仗，怎么能有胆量来讲钱、是或者来讲改革，讲改革，讲不要怕资本主义等等这样的话呢，其实他们大半生都是为革命，就是所谓抛头颅洒热血，包括习仲勋也是啊。当时的这些人就是说他不怕你揪他的背景啊，你去查他都是、那当初都是陕甘宁边区，就是他们弄出来，二十多岁红军跑到陕西去，没地方去啊，本来是想要到新疆去，到苏联那边去的，好不容易有个地方，那个地方就刘志丹、习仲勋他们，你看他二十多岁，所以他们都是革命的本钱非常足，履历非常对，然后到了六七十岁的时候顿悟，对，因为他们革命虽然有功，但是他们也亲身看到这革命中间走的很多弯路，三年自然灾害啊，文革当中老百姓怎么吃苦，我记得是忘了是习仲勋还是谁讲，就是当初广东的民众啊，这个家家户户的天线都朝香港方向啊，看得很不舒服，他就觉得就是说为什么老百姓这个天线都对着香港，这个民心啊，他们当时关心的这个东西是什么，就要改变这种东西，他不是从资本主义，而是他是从一个革命过来人，但是他就是真的是发自内心说我们一定要把自己的事情做好。他这个有的怀念文章就是也讲到，就是袁庚当年到了这个深圳这边是吧，就是说他受到一个什么刺激啊，就是这个海里啊漂浮着那个投奔怒海游，当时游到香港的人的尸体，有的是淹死的，就是打死的。他当时产生这个，这老革命他会产生这个困惑。他说我们不是本来就是要把穷苦人民从帝国主义资本主义手里解放出来吗？那咱们现在他们死命都不要，我们把深圳这保安解放了呀，被解放了的人民怎么还要往那边，死都要往那边跑呢？而且还是要被我们解放军的机关枪把他们打死呢？这个是最惨最惨，心里很难过。我记得我第一次到深圳大学，他们就陪我在海边走，就告诉我，因为当时哈深圳这边的光线很暗，这个屯门这边啊，我不知道英国人为什么边境搞得灯火通明，就对比非常强烈。深圳那时候刚刚开始，84年我第一次到深圳大学，现在刚好反过来了。结果人家就当时就跟我说，他说这里啊每天早上飘来尸体。我后来好几次在深圳开会，我就跟他们说，我说现在是这深圳湾一号贵得不得了，上亿，香港那边是香港的弱势群体天水围，深圳这里是中国最富的地方，我说应该竖纪念碑啊，应该留块碑啊，就是把当时的这种惨剧，以及还至少不仅是纪念那个时候偷渡，还要纪念当初都是工程兵部队啊，
就是袁庚他们这些，他当初深圳这些地什么沙河集团呐、啊，什么集团呐、啊，当初都是一些都是一个师一个团啊，你明白吗？就这个师一个他跑来干什么？平整地呀、啊，那是农村啥都没有啊。这些师团后来变成民营这个国营的公司，后来转成民营的公司，现在变成大的地产商。这些东西是应该树一些纪念，应该开博物馆。对、嗯哎，我最近看了一组照片，就是对比这个深圳的边界跟这个香港的边界，嗯、就在你刚才说那个叫零一还是叫一百那个地方，就现在就是深圳最高楼深圳湾一号，啊、哦，深圳湾一号，对、嗯，我不知道，他就说以前大家往那边游被打死的那个就是那个地方，对对对，现在就是能看到这个最高楼，就这个啊，对比香港这边灯火是暗的，而且是菜园啊那些比较穷的、嗯，后来我那天给那个宋鑫看，他后来。这个咱们这个编辑特别有水平，他就跟我说，你要注意啊，墨西哥跟美国边境，美国也是暗的，那个墨西哥是亮的，是为什么呢？大家仍然觉得那边有吸引力，所以靠近那边的边界，大家还是愿意到那个地方去。嘿，那你说我在丹东看见的、哎、那边江对面是朝鲜，到晚上我们这边叫灯红酒绿啊，那真是那边。完全是黑暗的，完全黑的，那是电力不足他们。不，而且朝鲜那边边境很有意思，他那个路上哈、啊、有很多人在走，对，看得到。那些走的哈、啊、不是军人，这是像农民推了一个自行车，然后他们就会他说你看，这个人等会又会走回来的。结果果然哈、啊，他那个买米的那个推自行车的农民啊，他哒哒哒哒从那边一会儿又回来了，原来他是化妆的巡逻兵。所有这个地方是禁区，其实是没有老百姓的。他连边境的楼都是样板楼，就前面有的，后面没东西的。咱们这边吧，灯火通明吧，跳广场舞，都是脚底按摩，你知道？哎呀，我们那大妈也都是朝阳区群众的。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而且呢，这个一代人有一代人的命。你比如，我觉得这个我跟袁庚也有点像，也不是。你打过仗还是做过特务？我你是想活到九十九？不是，我知道。我是发现我的命啊，我最近一想啊，就是我总是就是最先的，就是我有这么一个感，就是我的面前没有人。我说具体的你就懂了。就比如说啊，我刚这个工作到广东电台。那么我刚刚经历的就是中国广播从录音播出向直播的这个转变，我一去几个月，就我们那时候学香港就直播，所以我就是直播第一代，你明白吗？就是说我最早的，好比你看我来凤凰，那么就是凤凰创办的时候，就是我们是然后做谈话节目也是，对对，做锵锵三人行这个，对吧？这也是就是说最就是好像就是前面是没有人的，你他不像是我们的这个后辈，他前面有人，对吧？我们的命好像是做的很多事都是前面是荒野，是无人的，就要感谢这个时代。对啊，其实是要感谢这个改革开放这个时代。现在有很多人呢、啊，他看不到这个时代的伟大的地方。所以你知道，我就从招商局他们发的，这不是我编的啊，我才知道我过去对袁庚啊，真的了解非常少。我这一看就蛇口当年，其实蛇口今天没什么人提起了，对吧？但是而且我就跟你说呀，跟中国今天你觉得司空见惯的事情都是那个时候从袁庚他们这儿开始的。为什么？你看我就跟你讲改革从哪里开始咱就明白了。1979年啊，这个袁庚就汇报招商局蛇口工业区设想第一个打开国门开放，第一个开放，你知道1979年蛇口港顺岸码头工程率先打破平均主义奖励办法，采取超产奖励制度，
这是分配制度改革。你注意元庚的顺序了吗？嗯，聊什么之前第一个是分配，嗯，对吧？然后1980年中瑞啊，这是终端呢，我写的比较草啊，机械工程公司是全国最早工程招标，这是第一个，就蛇口元庚在这儿搞的。1981年住房制度改革，元庚认为职工应该脱离跟企业的行政隶属关系，那么住房商品化，住者有其屋。1981年在全国公开招聘人才，你想今天这不是是不是废话吗？第一次，此前都不是那样，之前分配的嘛，对吗？然后最早废除干部职务终身制，采取聘用制。然后1981年蛇口从首届管理委员会，首届管委会开始，每年群众投一次信任票，开创人事制度改革的先河。投票啊，1982年7月招商局组成6家中外企业合资的中国南山开发股份有限公司，这是改开以来第一家真正意义上的股份有限公司，第一个。1983年7月蛇口率先采取基本工资加岗位工资加浮动工资的工资改革方案，采取劳动合同制。1984年这都是历史第一。1984年时间就是金钱，效率就是生命。1992年他也提出空1985年试行无记名民主选举管理委员会，新中国第一家由直接选举产生的领导机构，鼓励新闻监督，提出蛇口办报纸啊，除了不反共产党不搞人身攻击之外，攻击这个蛇口区的这个工业区的领导人的文章可以不用审稿，蛇口通讯开党报批评同级党委的先河，这都是新中国历史第一。然后1987年引入竞争机制，新中国第一家企业股份制的商业银行招商银行。1988年新中国第一家由企业创办的商业保险机构平安保险。你说说，可是为什么他后来退休了以后，那个蛇口的这种光辉也就慢慢就没有了，甚至于蛇口后来也被取消了这个叫不，那是因为深圳发展了，深圳发展了一个蛇口本身这个地方潜力也没有深圳那么大，但是因为改革开放这个是一个新事物，对共产党来讲它也是个新事物，所以它总是往小的地方先突破，它不会一下子在上海，你看因为上海当时全中国1/6的财政是靠上海支撑，所以它先在一个甚至不在广州也不在北京，但是事实证明后来他们闯出的这个经验后来在全国各地推广了，当然不是说没有缺点，但是总体上来好。我是就是84年去的，我还记得那个时候去，他有第一批的小楼，然后那种就是小洋房啊，然后说可以买多少20万啊什么什么的天文数字，然后人家就给我们啊介绍，那当时有一个船，这个船现在还在，不过已经陷在陆地当中变成个景点了，当初真的就在海边，我还在船上住过一个晚上。我们那个时候北京大学的岳岱云教授也是个开先锋的人，就在深圳大学还没盖好中国第一届笔小文学研究会的年会，就是开始请了世界很多的这个学者包括我们都在内，就跑去开那个会，第一次喝百事可乐，第一次用空调，第一次坐那种小巴，就是招手即停的小巴，那个时候从蛇口到深圳中间只有一条很小的路，泥路，噗噗噗开过去，还有什么什么什么香蜜湖度假村呢，全都是那个时候试出来的。我这个是感性啊，他这个讲的都是理论啊，但是完全验证是那个时代。而且你说这老头他这个眼光，他选的这个，你注意我为什么就说这里边大有深意啊，他改革的这些点和这个次序，你知道我不由得想起听可乐，我刚才听电台这个就是亚视说是那个工资啊，反正闹点情况是工资要等一个月发，我刚才听香港电台那个新闻说这下午在那个举行那个职工大会，然后气氛很不好，因为什么呢，因为那个头啊跟那个职工说，就说是这个粗粮不重要，可持续发展更重要。我说这敢气闷，能好得了？就是发工资不重要，可持续发展才重要。元庚
脑子里想的是大局，是可持续发展，可是他的下手处是让工人先改变分配体制。你说这样的一个胸襟呢，我就觉得，哎，我这咱生活里见的人往往是相反的，嗯，是吧？满口仁义道德、宏观大略，是吧？自己就往自己家里掏嘛。这样的人，他是先要让每一个工人，对吧？得到他最好的利益。人家说对，那个领导有两种，说有一种呢是白那个是 commanding， 就是我命令你做什么；还有一种呢是白。convincing， 就是说我能够劝我能够说服你，你能够心服口服来帮我做这件事情。你刚刚说到那个可持续发展，那个时候那个苏格兰要公投嘛，不是要独立，然后他们跟那个英国不是去谈嘛，跟那个伦敦去谈，出来的时候，那个苏格兰那个部长就说，我跟他讲的是我们的这个就业，我们的这个经济，他跟我聊我们民族国家的统一，我们的光荣，这个没得谈。一个谈经济，一个谈政治，一个谈面子嘛，谁跟你谈面子？你看他最早就是多劳多得嘛，对吧？改变工资制度，然后住房改革，住房商品化，他从这些地方入人事制度，你看人事制度的改革，他从这儿下手，最后才蔚然大观。哎，那个时候的香港的那个 GDP 啊，是中国 GDP 的四分之一。嗯，加上台湾啊，香港跟台湾差不多等于中国的超过三分之一，像将近一半。你想看，今天呢，香港只有中国的30%，就3%。嗯，很多人以此为依据，就觉得香港越来越不重要了，啊，中国越来越强大了。对，这话不错，但是看这个袁先生的整个这个功绩，我们就可以看到，在中国这个强大的过程当中，香港给予的启示性的各种各样的帮助啊，就是这种互相的渗透的学习，这个经验其实是至关重要的。我碰到过一个俄罗斯人，嗯，他说你们中国为什么发展的比我们好，就是因为你们有香港、台湾跟全世界有5000万的华人在帮你们。哎，就是外来的经验，这个是。我们也代表这个广大民工，是吧？跟这个社会说一句，可持续发展很重要，出粮更重要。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看了一些这个秦朔呀，还有什么牛文文这么一些写的一些文章啊，对不对我不知道，但是就留给我印象，他们就觉得说什么是蛇口模式，或者说中国企业有一种蛇口基因，甚至听说王石曾经说过，说深圳的企业啊跟别的企业不一样，甚至蛇口的企业和华侨城的企业出身的这个企业都不一样。然后他们就说这到底不一样是什么呢？你知道他们说的反倒不是经济，他们说的所谓是精神、人格、情怀。嗯，这里边就讲什么了？就是说，招商局100年以前，就是李鸿章给上面打报告，然后盛宣怀，对吧？官督民办的企业。嗯，所以他们认为蛇口这些大企业，你比如说是这个招商、万科、平安、什么中集、什么华为、什么这些啊，他就有一种什么特点呢？他们叫公企业。就比如说，哎，就拿王石举例子，就说他可以成为私人的控股，嗯，但是他愿意啊，就说这个企业属于社会，也不要属于我私人，属于国，所以国有控股我要选择一个好的一个股东，但是我也不愿意他属于任何一个别的什么野蛮人，那我也不愿意属于他任何一个别的人，好像这么一种要公企业的这么一种色彩，嗯，甚至就是说呢，这些企业它往往有某种啊。就是类似于社会情怀一样的东西，做这个大的这个行业，你看包括这种保险，这种都是这种大的行业，而且你看甚至还有一个说这个任正非也是，就是他表面上看好像是个私企啊，但是他自己占的股份也非常少，宁愿把大部分的股份都给员工，他是这么一种拥有的。不恰当的打个比方是那有点像用社会主义的觉悟走资本主义的道路。但是那个现在比较糟糕的是，
用资本主义的精神来吃社会主义的大锅饭。这也有学者说了，我的明白，我觉得这个学者说的对。他说什么叫资本主义？资本主义就是以资本利益最大化为主义的主义。什么叫社会主义？社会主义就是以社会公共利益为最为主义的主义，就叫社会主义。那么袁庚当年说的这个舍口精神啊，这个时间就是金钱，效率就是生命，是不是也需要进化？因为现在这个社会需要共同幸福。你说。没有，我这刚才一路我就在想，其实我脑子里面就是四个字，实事求是。你想这个基因，我在想当时我们听实事求是这几个字觉得挺自然的，但是你现在回过头来想，其实他讲到一个最根本的，你做任何事情，你是把这个回到这件事情怎么对这个事情有利的最初的这个原点，你回到人性最初的这个这个原点，他该怎么样就怎么样，你人性都是要有利益的，对吧？你都足、你满足了他最初的这个东西，实事求是就是最好的。实事求是它是有一个语境的，它的对立面概念出发，从主义出发。咱们最喜欢说主义和理论了。实事求是就是。